睡觉打呼噜是肺气燥热引起的。今天我教大家做雪梨干玉竹枸杞汤。首先，我们把新鲜的上骨斩件，倒进锅中飞水，飞好水的上骨夹起，把300克的冷水倒入高压锅炖盅，放入高压锅内，清洗干净的上骨倒入炖盅，加入银耳，放入蜜枣，加入干百合、枸杞。再加入玉竹、雪梨干也倒进去，倒入冷水，盖上炖盅盖，再把高压锅盖盖上，按煲汤这里压30分钟就可以了。这道汤呢具有滋阴润肺、养胃生津的功效。炖好之后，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选择加少许盐或者不加盐。